想抄底的可要注意了，今天应该算是 Margin Call Monday。美国股市呢持续走低，已经连续丝滑的下跌了5天了，而且呢没有任何反弹的迹象。这几天呢在西雅图周边玩啊，本来想歇一周的，可是呢在我没更新的这几天呢，还是发生了很多事情啊，比如说这个英镑大跌，特斯拉中国区的销售似乎有些问题，我觉得有必要跟大家更新一下我的一些看法。环境呢和条件呢都不如平常，希望大家不要介意。今天根据我的猜想呢，应该是 Margin Call Monday，稍后为大家解释。想抄底的朋友们可需要注意了，先在后看，好运不断。我们来先来看看大盘吧，已经连续5天持续丝滑的下跌了，有多少人预料到了呢？我们从八月中旬，这个八月末就在视频频道，还有在推特一直都在提示风险，警告大家9月份的穷凶极恶。从那到现在啊，其实只过了短短1个月，但是美股呢已经下跌了啊15%了。你要知道，在2022年前半年，整整6个月的时间，美股才磨磨蹭蹭的下跌了20%。现在呢，1个月就快完成了之前6个月的事情，恐怖的程度不用我再重复了吧。有意思的是呢，即使到9月中旬已经下跌了不少的情况下，我还是在提示风险，还在推特告诉大家这个大坝破裂了。不过呢，大家可以去看看过去几期视频下面的留言啊，一部分人是相信的，还有一部分人呢是拒绝相信，甚至不相信6月份的低点会被测试。一眨眼呢，我们今天啊已经到了。三大指数方面呢，道琼斯在上周五已经跌破了6月份的低点，纳指还有标普呢勉强还在这个6月份低点周围徘徊。但是按照指数的一致性的方面来说呢，迟早呢也会就是保持一致。不过呢，三大指数都有这个加权的效应，所以说呢，他们多少呢都有一点这个美颜的效果啊，就是有点这个挂上了滤镜啊，化了妆啊，看不出来它本身的面目。但是如果你想看更真实、更加广泛的指数来说，这个 NYSE 纳斯达克综合是更加反映整体美股的情况的。看起来呢，这个就跟这个道琼斯就非常相似了，就像一块石头一样啊，自由落体。这个呢是更加反映真实的这个体检情况的，预示着三大指数很有可能会跟随这个背后的真实的情况。因为你知道，就跟这个化妆美颜一样嘛，你可以粉饰一时，但是你不能粉饰一世。丑媳妇呢总得见公婆，早晚都会有这个素颜出镜的时候。这个周末呢，英镑迎来了巨大的贬值，创下了应该是有统计以来的这个历史之最，甚至呢可以追溯到，我看是可以追溯到文艺复兴时期。还记得大约1个月前我们的视频提到过欧元贬值吗？我当时说欧洲一定会出事情，之后呢人民币贬值，现在英镑贬值，世界上多种货币都出现了系统性的风险。现在有人相信我之前说的话了吗？昨天呢，我还发了条推特说啊，我说当外汇市场和债券市场的波动性超过了虚拟数字货币的时候，你就应该意识到有什么东西不对劲了，或者已经出问题了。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现状。你看看这个2年期和10年期的国债收益率曲线，我们过去几期视频里经常提到的，你可以看看和之前对比的图啊。2年期现在4.3%，10年期3.8%，这个图要摆在你面前，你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一个什么妖股呢？怎么一直涨不停啊？就有点像这个早期的特斯拉一样疯狂的涨啊！说明美债正在被疯狂的抛售，并且啊，这个收益率2年期和10年期的倒挂呢也是越来越严重，预示在未来的不久可能会有一个非常严重的衰退。所以呢，在上期视频末尾，我就告诉大家，抓紧时间好好享受生活吧。这两天呢，在西雅图和朋友顺便去了一趟这个温哥华，哎呀，那真的是好山好水好惬意啊！随手一拍啊，发了个抖音，没想到还有不少朋友说，哎呀，我们都在加拿大，可以来请我吃饭。但是这次呢，我待的时间非常短，但是这个好地方将来也会找机会多来玩一玩啊。既然说到这儿呢，就不得不提一下今天的这个喝水赞助的时间啊。出门在外没有带水杯，你们假想一下我手里拿着的就是吧啊。看完之后呢，我们继续聊一下 Margin Call Monday 和接下来要注意的抄底的事项。本期视频是由一家经验丰富的移民中介公司赞助。现在有不少朋友都有着出国移民的想法，想要去到一个安全且自由的国度。这家公司从1983年至今呢，有着40年的专业移民业务的历史。专业的事情就要交给专业的人来做。我们来一起看一下他们的简短介绍。我们是源自加拿大本土律所的移民服务品牌，以加拿大移民为主的一站式综合跨境服务机构，行业内唯一一家把加拿大项目自营、
销售，直属加拿大分公司接待，售后免费安家服务业务闭环搭建完成的移民公司。专注加拿大移民40年来，已成功帮助数千家庭圆梦加拿大。主要办理的移民项目有加拿大雇主担保移民、企业家移民、联邦自雇移民、留学移民、技术移民等数十种移民方式，更有业内独家360度安家登录服务，从接机、教育、安家，给您全方位的贴心呵护。欢迎扫描下方二维码，资深移民专家和持牌律师帮您量身定制移民方案，祝您秒批枫叶卡。下面呢，就继续聊一下这个 Margin Call Monday。今天不是周一嘛，连续几天没有反弹的大幅下跌之后呢，如果啊之前有人就是听了别人不小心抄底了，甚至告诫别人重仓买入的朋友呢，就可能会面临这个 margin call 的风险。这个经常会出现在当上一个周四或者周五的股票出现大幅下跌的情况下，周一呢会有很多账户面临的这个 margin call Monday。 感兴趣可以自己搜索一下，这已经是一个词条了。所以今天的走势呢就出现一种现象，就是稍微有反弹就会被卖出，因为那些接到 margin call 的人呢，如果没能及时通过这个场外资金进场补仓的话，那就只能选择抛售手中里的这个仓位了，导致卖压呢持续的进行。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不断提醒，除非你是那种长线定投啊，买入了咱们就放在那儿望着它，这个之外没有什么风险。但是你要想赌一个位置去抄底，那是非常危险的。而且啊，昨天的多头很可能成为今天空头的力量，所以说我不让你抄底本身也是啊，就是阻止这种大盘快速下跌的这么一种思路。尤其是那些本身就不是很坚定的人啊，看到有人告诉你在这里要重仓抄底，他肯定会上了杠杆冲进去，那么现在亏损就很大了。一定要看清楚那些告诉你要抄底的人，他本质在干嘛，他是在卖会员呢，还是在什么啊，有没有什么利益冲突。看透了这些，你就可以更加谨慎的去看待他们给你这些所谓的建议。我昨天也发了这么一条推特，我说当很多人告诉你在这里是底，或者期待这里会是一个底的时候，你需要格外的注意，因为真正的底部一般出现在大多数人的预料之外的情况下，那个呢就是绝望。现在市场上的声音是什么样的，我不能说完全的把控，但是我还是经常看到很多人就是喊这个抄底啊 bottom collar， 对吧？我还贴了这张图问问大家，说你们认为现在我们处在一个什么阶段，是这个拒绝的阶段，就拒绝承认是一个熊市，还是说回到正常，还是说是恐惧，甚至已经到了投降的阶段，还是说我们已经到了这个最绝望的阶段。感兴趣的呢可以暂停的看一下，也欢迎留言讨论你认为我们现在处在的一个现状。今天呢还有朋友找我聊天，他说拿了5年的这个脸书 Facebook Meta，今天打开账户一看，收益率居然是负的，他这个心脏大的一个人呢都简直无法承受啊。我在7月份的时候就跟大家讲我在婚礼上的见闻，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当时呢这一桌坐的就是这个 Meta 的一个经理，他当时就在起草裁员的名单，当时新闻媒体没有任何人报道，我当时说我是这个春江水暖的小鸭子啊，告诉大家裁员潮要来了。感兴趣可以看看那期视频，包括底下的评论区，当时很多人在质疑我的信息，说 Meta 怎么会裁员，你不要听这个说我在胡说八道。当你看到这么多人在质疑你的时候，你就知道当时是处在一个什么阶段了。尤其呢当 Meta 股价来到160的左右，我就做视频提醒到，我说他已经和 Google 一起领先于其他的这个 Fang 的大科技股票，去破了6月份的这个底了，并且有这么一个趋势，并且强调这个底如果破了之后还会去更低。今天啊打开图一看， Meta 现在136， Google 都跌到两位数了。打开这个 Meta 的周线图一看呢，它已经领先所有的大科技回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位置，那就是2020年3月份疫情的低点。3月份出了疫情才会到那种情况下，现在为什么 Meta 会那么低呢？有没有想过这是一个非常恐怖的事情，代表着过去的超级的放水充斥起来的泡沫在 Meta 这只股票上已经被挤压了，应验了那句话，出来混迟早要还的。那么问题来了， Meta 脸书它是只是所有大科技里面唯一不幸的那一个个例，还是说整个市场最终都会难逃此次厄运呢？这个问题啊我真的不敢多想啊。
如果是后者的话，那么这个后市真的不是很乐观啊。再说说特斯拉吧，不得不再次砍单，真金不怕火炼。这个市场跌成这个样，特斯拉还是非常非常强劲的啊。只有在这种市场环境下，你才能一次一次的验证我们长期股东的决心。特斯拉的强势呢都不需要我多提啊。不过最近呢，在这个中国交付的速度大幅减缓，还有呢这个提供购车保险补贴的，确实引发了不少恐慌和担心。我个人是这么看这些事情的啊，就是交付时间大幅减缓，可能跟工厂这个二期竣工有很大的关系，所以等待的时间呢自然就会缩短了，你的产能提升了吗？当然了，这个经济前景不乐观呢也是一个比较大的因素，毕竟呢你这个天天也不用出门，当然也不用买车了呀。不过这两方面的占比分别是多是少，分别占多少，我现在的人也不在国内，我并无法切身的感受到这个中的这些细节，我只能说呢这个都有影响。然而呢，这个8000块钱的保险补贴呢，着实是一种刺激需求的行为，有点类似这个美国这方面的这个 tax credit。 我还需要继续观察接下来2到3个月中国区这个成联会的交付数据，才能给出后市更好的判断。现在这一刻呢，多少还是有一些隐忧。不过呢，特斯拉的需求在全球方面呢，还是没有大幅减缓的这么一个情况，即使在中国区的需求减缓，它还是有很多可以出口的途径，所以呢，我不建议过分的担忧。最后呢，说一下上周五市场这个 retail 啊，看跌期权的购买量创了一个记录，购买了超过180亿美元的看跌期权作为保护，并且呢，在这个期货市场的做空仓位达到了460亿美元，大家呢都在压住一些非常这个糟糕的事情会发生。我个人认为呢，是非常糟糕的事情会发生，我们在一个月之前已经在不断的提示了，现在这个位置上再去赌这么一个大的风险的事件发生，这个股市下跌的空间是否还有那么大呢？表示迟疑。但是呢，我觉得这么多人在押宝一方的时候，做市上它不一定会如大家所愿啊，尤其是大盘现在连续跌了5天的情况下，很有可能会有短期的拉升，消灭这些期权之后，才可能会有更加猛烈的接下来的下跌。所以呢，不管你是做空的还是想抄底的，我都建议格外的谨慎。九月份还没有过完，今天才9月26号啊，九月份呢依旧是历史上最波动的月份。记住啊，在熊市里你宁可错过也不要做错，活下来最重要啊，多出去走走，多出去玩玩啊，过好每一天呢比什么都重要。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看完再赞，要看完关，我们下期视频再见。